真係叻嘅你，好似狗咁周圍俾人屌都冇事嘅喎。嚟到呢度，梗係搏屌噶啦。这个还在上高中的女孩是个圆妹，她平淡地回应着同行姐姐的冷嘲热讽，将客人给的钱塞进包包，穿上内裤离开。她叫艾艾，奶奶去世后她就一个人生活，生活费、学费、房租没有人帮她分担，还是高中生的她只能靠来赚钱，也因此膝盖都磨肿了。跟她一样做圆的还有闺蜜麦子，要说艾艾是需要靠圆赚取生活费，而麦子纯纯就是找刺激。另一个好闺蜜小林还算是正常人，经常劝说麦子又不缺钱，不要去做那种事了。唔觉得成日同啲唔同嘅男仔搞？你啊，块膜跟住留喺入边发毛啊！小林表面上看上去是个乖乖女，然而只有她自己知道，平日里那些温柔顺从都是假的。在两姐妹的熏陶下，小林忍不住好奇，想要夜总会看看。麦子起初并不同意，会有油腻大叔对你动手动脚，摸摸这里，摸摸那里，你肯定接受不了的。话虽如此，小林还是想去。初来乍到，小林和整个氛围格格不入，还有个大胸妹搔首弄姿的来抢活。麦子心生一计，把未经世事的小林推到中间进行拍卖，要价最高的人可以进行法式亲亲。一时间，场子里热闹起来，一个油腻大叔以2000元的价格拍得小林的法式亲亲。这光看上去就下不去嘴，小林连连后退。这时一个衣冠楚楚的大叔出来帮忙解围，开口3000块。小林害怕的转身离开，这下老鸨的脸上挂不住了。咱们这也不是逼良为娼，这是闹的哪一出？麦子只能赶紧陪着不是。这时候那个大叔再次救场，安抚着老鸨，说要把小林带走包夜。麦子慌了，毕竟小林还很单纯，他跟大叔商量着能不能换一下带自己走，自己也很棒的。这时候小林竟站了出来，主动拉着大叔离开。麦子怎么也想不到，这一夜后小林被包养了。你都要看他像谁才行，苍井空。男人拉过女孩的手，把她的手指连同胶囊一起含住，他很会，眼睛直直地盯着女孩，下一秒拉过女孩的身子亲了上去。女孩娇羞极了，却没有躲闪，这一夜她是属于男人的，毕竟男人付过钱了。女孩名叫小林，还是个高中生，要不是经历了昨晚夜总会那档子事儿，她绝对称得上是出淤泥而不染。她身边的两个闺蜜都是颜妹，而她虽然一直戴着温顺的面具生活，但对于男女之事确实是清廉，一直暗恋着学校的校草不敢表白。可这天晚上却看到了闺蜜艾艾跟校草搞到了一起，看着自己喜欢的男人脑袋钻进了艾艾的上衣里，小林瞬间崩溃，她哭着跑开，不想回家又没有地方可以去，于是去找了那天在夜总会认识的男人。那一夜男人绅士极了，小林哭诉着吃掉了一整桶炸鸡，第二天躺在男人的浴缸里洗澡，男人穿戴整齐准备去上班。不要走了叔叔，陪多我一阵啊。这句话说的男人心都酥了，接着小林主动挽住男人的脖子，问他是不是嫌弃自己。不准走啊，你不是嫌弃你不好玩啊？我包你月了，开个价你听。15000听落呢好像很贵咁，但如果你每一日都搞一次，每一次都是500啫喎，系咪好抵屌啊？嘅 hard sell。接着男人用身体证明了这15000的值，小林就这样把第一次给了他，还顺便学会了很多的技巧。之后两个人便经常一起交流学习，可他气不过校草被抢走，把艾艾在外面做鱼的视频发到了学校群里，一时间大家都知道了这件事，有的男生甚至还把他工作时用的小尾巴拿出来玩。这么一闹，艾艾跟校草也分手了。校草怎么也想不到，看着温顺娇羞的艾艾就是个身经百战的老手。这件事也给小林敲响了警钟，要是自己被包养的身份被揭穿，岂不是落得跟艾艾一个下场？于是给大叔留了封信道别，还附上了花剩下的钱。没多久，校草就找到了小林。得唔得闲咯？要去边啊？晚上，两个人打着手电来到空无一人的公园，墙上写满了污言秽语，两个人的话题也渐渐跑偏。小林趁机跟校草表达心意，说自己一直喜欢对方。校草说，其实自己也喜欢他。情到深处，小林跪下来脱掉了校草的裤子。校草看到动作如此娴熟，心态瞬间崩了。你做到咁熟手，居然系咪原理会唔知咩？原来校草马上要出国留学了，其实他一直很喜欢小林，想趁出国前再表白一次试试，却没想到看似清纯的小林跪下来脱裤子的动作都如此娴熟。你都唔知道几多码一路啦，
我冇拒绝过你，我真系中意你。笑笑气愤的离开，却忘了手机还在小林的包里。这时候手机刚好来的消息，竟是小林的闺蜜麦子。原来麦子其实也喜欢校草，但校草一直都只拿他当兄弟，心里喜欢的是小林，还曾经拜托麦子帮他表达爱意。可麦子因为私心把这件事隐瞒了下来，校草也误以为自己表白失败。知道真相后，小林跟麦子大吵一架，三个闺蜜之间的关系就这么决裂了。小林走在路上哇哇大哭，这时麦子追上了他，说狗狗丢了，那条狗是当初三个人一起养的。萌萌不见了啊，行啦。最后发现被楼下大爷领回家藏了起来，于是三个人略施小计，让爱爱坐在门口放声大哭，麦子进屋领狗，小林放哨，成功把狗狗抢了回来，三个人的感情又和好如初。